春天的第二天，很抱歉啊，我妈会忽然冲进来，其实我自己也吓一跳，因为最主要是待在家里就会这样，也不会有什么特别的讨厌吧，可能就习惯了。正常会敲门吗？应该会吧。我也无所谓啊。对啊，其实自己也没有很有礼貌。所以是真的无所谓。OK， 那其实我是比较想钓鱼啊，其实我很讨厌种菜，我是真的很讨厌种菜，不喜欢钓鱼。好，我们去钓鱼好了。虽然说这样很没水准，但是我们是对，这边其实它种菜会比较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其实应该种菜的。我种了菜，我就后面种的菜，它会同时间长出来，所以理论上应该是要种菜。不过理论是理论，我不接受。我要钓鱼，然后这个树枝啊，是已经有点太多了，用不到。它的稻苗我们要种一下啊，先借放啊。很烦欸，每天务农也是一件很不爽的事。就想要，你看这边有水可以看，还不错。为什么原来我把，难怪它这么满，干嘛？都带着吧。然后我的草莓不知道跑去哪里了，那我去看一下有没有蘑菇可以吃好了。吃个蘑菇吧，草莓不知道被我丢去哪里。去钓个鱼网好了，没差了。化肥啊，黑化肥啊。反正今天会去钓鱼啊，随个时速，应该是不可能马上就钓起来。到时候用剪接的，可能这个影片没多长，让我水一下。不爽，不收成，不爽啊！这我都不爽啊。因为最主要是里面跟外面不同调啊。算了啦，让它同调一下也好。碰景，不爽，我要钓鱼。按到底应该就可以了吧？这边有个泡泡可是我们还是要精心钓点吧，才会出一星的渔网吧。我忘记我要吃东西。没事，反正这只也不是。那我赚到那个钓鱼的时间，因为它那个吃东西是有时间长度的。好险这只不是渔网，那就小尴尬。这只怎么能像春季渔网？好，我们海泡布丁是有时速的，所以我们先电卡一下，先电个三杆。拍谁？哇，怎么？我想说前3杆不会是难道我不用吃吗？我是觉得这只我应该是被屌虐。不要啊！其实我是有点想，也 OK。而且我是想水一下，如果它直接吊起来，其实我很尴尬。至少渔网蛮那个的，蛮热情的，热情欢迎。
因为我觉得应该是吊不起来，它这个优质辅杆是没有加成的，这是有难度的。好险，差点就不能随时速了。那这里我们不剪接了，因为我没有多余的余力按剪接键。如果它直接调上来，我按剪接键，我一定会 miss。这故事告诉我们，最好是一开始就吃了。因为感觉刚刚那只比较好钓。哦，对哈，我这样钓的话，好像全都是1的呢。哎呦，而且我是第一次钓到万能鱼饵，它是改版的，是不是？偷改版。对啊，其实我不用完美啊，因为我钓起来都一定是1的，只要我抛竿抛得好，钓起来一定是1的。就是有点伤，太阳金化是有点伤啊。因为这边离矿车比较近啊，所以我就直接在那边钓，可以节省一下垃圾时间。这次比刚刚那只好钓。哇，尴尬，尴尬，尴尬！哇，那我布丁怎么办？不是，我现在吃布丁，我就算没有完美，我也一定是1星的。那我布丁是100%屌啊！有他有在扣了。然后讲废话的时候，他已经在扣了。好了，乖乖回去种田啊！哇，怎么那么快啊？怎么那么快？等一下是真的有点太快了。我不是很想种田呢。好，回去种田。不然我现在这个都没有效果啦，因为我配这个1星鱼竿是一定是1星的啊，是不可能出现其他的啊。除非我没抛好啊。好啊，不给面子是不是？有点太快了啊，真的是有点太快。反正准备太久了，所以钓起来感觉很简单，实际上是因为我已经准备了1整年了。有点空虚耶。是真的有点空虚。到之后我们，好了，那我们有1整个月时间去准备那个东西吗？看一下，那东西很难做吗？比目鱼、五叶鲤鱼跟鱿鱼墨汁啊。不对，不对，想到一件事，我们顺便把那个吊起来了。应该时间是不够了，不过我应该可以靠技术弥补吧。是不够了，反正本来就不够，没差。这边有一只比较肥的鱼，
比较不好钓的渔网，顺便钓一钓啊。可是它那个效果结束，其实我也不用现在急着钓。主要是真的太快了。奶老师，我们钓到这个鱼标没有吧？然后回去砍砍树，今天应该就差不多是这样。其实第一时间应该就过来了，不过也没差，因为它那个食物不会增加钓起来的速度，所以基本上春季渔网真的是比较难一点点。还是刚刚那只是送分题，我也不知道，再看看啊。这么难钓吗？哪个宝箱啊？这里命死都一定是1的，随便你钓的也都是1的，因为我抛竿只要抛得好就可以了。好想 SL， 算了。我想 SL 的点是，因为它，其实我不应该吃那个的，算了，吃就吃了。我想 SL 的点是，我应该分2个阶段的，第一个阶段是不吃，然后第2个阶段再吃，会比较好。现在吃了它那个感觉就很送，而且那东西其实也不好弄。我想能省就省一下，算了，反正最近也比较忙，就不 SL， 等一下去吃饭。这有点太简单了，这浮标快没了。不会啊，没那么衰啊。其实如果我们有这个浮竿，我们第一时间应该要往上嘛，细节没做好。往上，要做这个往上的动作，因为如果是鱼王的话，它一定会往上；那如果是鲤鱼的话，就没差。所以不管怎样，一定要往上。这一定是1的。我们回去还有很多事可以做啊，就不用担心没事做。家里有点乱。我比较任性，动物都不管它了。它有吃草，应该就不太会生气。有的吃，它们就不会靠北靠过。是季节的问题吗？啊，他有没按到啊？抓痒。完了，快没了，这很贵呢。OK， 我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对啊，上面写任意季节、任意天气啊，任意时间啊。
好啊，我又忘记往上拉，到底是多烂？掉完就没有了，掉完就不要了，我们也没有带。来，来了。第一时间一定要往上，不往上太亏了，因为他一定会往上，他没得选。对啊，它没有布丁一样吊起来，所以布丁的时间是没有浪费掉的，反而是走路的时间浪费掉了。因为它不需要靠布丁就可以吊起来，你也不可能同时吊，你不可能吃一个布丁吊2季的渔网啊。比较不可能，就是这个走路时间有点小尴尬。这个不按了，这个按太累了。他说他一起好，我分2天按好了，一天星期6，然后一天星期日，这样子6日按一次，这样会比较舒服。我们还是找一个舒服的路线。正常来说，应该让他们待水族箱啊，让他们待在那个桶子里面也 OK 啊。还有另外一只嘞，2只了哦，2只了，这边摆个桶子。然后家里整理一下。其实是可以去买那个心智果实啊，故意不买，因为我体力很多啊，所以，然后这个我们要收集啊，我有收集狂。因为原先的被我卖掉了，虽然说占用一些鸡的吃饭空间，那看起来也就这边比较适合种。哦，宝石复制机也满了，没事让他们囤一下。然后这边我们要重盖，全部都要重盖，2个字，全部。看上掉下去，啊，没差了，这一定注定就是这样，没事。盖好看一点啊，这太丑了，不知道干什么。它那个比较珍贵，那我就不敲了。这我全部都要重盖。它先有3颗，跳上去敲。这个也不管，反正我今天就走一个不管的路线，这我都不管。管越多越乱，这个拿一下了。
OK， 这里都不管。为什么这个会？哦，这里长好了，不管。我们要整理一下，整理为主。我讲杂事就是这个，这个要盖得很漂亮的话，要盖三角形的。那对，没错，它这边怎么多一颗？OK， 这边多一个正常，然后这边再进去一个，然后这边再进去一个，这样有三角形吗？靠，我都敲了，没差没差，再补就好了。然后往下敲，然后这边都不要了。对，这样是三角形。成功退役啊！1、2、3，所以这可以不要。OK， 那这整排都不要了。我们只需要一些数字而已。他说不够，我们再补。反正我就是要一个三角形就对了，这边一个三角形，下面一个三角形，然后下面一圈。我们只需要650个筒子啊，不用塞吗？不用塞那么满没关系。怎么好看那么多？这是擒贼先擒王啊。然后马路也稳定提升。好了，今天就钓2只渔网。然后树的部分会再整理，那个一看就很丑啊，就是盖三角形的，然后下面的部分就要围一个圈啊，围圈我们要盖层次一点，到最后还是会先种菜啦，因为今天单纯只是我任性不想种，先种完菜，然后有多余时间我们再做一些布置。酿酒的部分，如果你有650个桶子，应该是一定都不够啊。你没有开江岛的话，应该是不够啊。不过没关系啊，我们有树，我们有水果树跟那个仙人掌，到时候明天夏天开江岛，我们再处理这个问题啊。好，第2天差不多这样，应该也是没出货。好了，应该要去吃饭了，拜拜。